嗨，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回到中医老房的节目。天气越来越冷了，外边已经开始下雪了哈。所以呢，在北方的这个少年儿童啊，很多都开始出现那个咳嗽和感冒的症状。最近这一个周啊，看了很多这样的孩子。有的呢是经过西药啊，或者是吃了这个中成药啊，各种咳嗽冲剂啊，这样的很长时间，半个月啊，这样的情况啊，效果不明显，来这儿看。我一般给他们吃呢都是中药这个汤剂治疗，就是说，是自己回家去煎，一般不用这个中药颗粒儿，嗯，大概呢3到6天啊，对于这样的咳嗽啊，基本上都可以痊愈。所以说和大家分享一点啊，这个治疗心得。这个心得呀，它只限于呢，我们所在的这个北方寒冷地区的这种外感啊、风寒这种咳嗽，其他类型的是不适合的。如果你在南方，你不要看我这个心得，因为这个心得治疗南方的这个咳嗽，可能它效果不好。第一个呢就是用这个什么呢？第一个就是桂枝和白芍，这两样呢我开方呢是必用的，这个对于这个风寒咳嗽，但是个人体质不同啊，这个量啊来调整。因为桂枝是个阳药啊，白芍是个阴药，用这个桂枝和白芍的意思啊，就是促进这个人体的正常的这个循环，人体的这个正气多了，循环的快了，可以呢促进这个外邪排出的力量。第二个呢是要用到这个柴胡，因为到我手上的这些患者呀，他都不是刚开始1、2天的咳嗽，大部分都有个10天半个月左右的了，所以说它都不是一个单纯的这个太阳表症，很多都到了半表半里了。那个老庞写那个《本经提子诀》里面说过是这个柴胡解热半表里，疏肝解郁胃节气嘛，所以要加上柴胡解它这个半表半里。第三个情况啊是根据他这个咳嗽啊，一般会加上这个苏叶和这个苏梗，增强这个解表的力度。我前两天微头条上还发这个苏叶、苏梗和苏子这个区别，如果你不知道，你可以去看一下。第四个是一般会加这个杏仁儿，杏仁呢，用它来增加肺内的津液，增加这个肺水，使这个痰液啊更加容易排出。同时呢，这个杏仁啊还可以润肠通便，有这个通大便的作用。我们都知道这个肺和大肠是相表里的，你大肠如果通了，这个肺气就容易往下降，就不容易出现这个咳嗽的情况。第五个呢，一般用这个射干和桔梗，这两样药我选用的时候呢，多是这个有这个咽痛痰多呀泡沫痰呢这样的情况，根据个人体质进行加减。第六个呢是黄芩，咳吐黄痰的时候啊，我们可以加入一些黄芩来清入这个上焦的火热。第七个呢，是白术、陈皮和茯苓，这个呢我基本上也是必用的。用它来强这个中焦脾胃嘛，化湿积。你现在的孩子大部分都不是说营养不良，很少碰见营养不良的，大部分都是这个脾胃有这个湿积所以说呢，用这个白术、陈皮和茯苓，你当然你可以选其中的一味或者是2味，不是说叫你3种都用。第八个就是姜枣草，生姜、大枣和甘草。伤寒论里面讲了2个观点，一个是什么呀？一个是这个存胃气，一个是存津液。姜枣草就是咱们存津液的所以说呢，对于这个风寒感冒的咳嗽只要从这8面入手一般来说喝中药的汤剂它恢复的都比较快，尤其是儿童、老年人或者说成年人他恢复的没有这么快，儿童一般来说他恢复的会比较快。如果说你是刚刚感受到风寒比如说你今天这个在家里出门了以后被风吹到了，中午吹到了，晚上的时候有一点点感冒的症状，那你就不用这8种来考虑加减了，你直接喝桂枝汤就行了，对不对？所以我们家中都是常备的桂枝汤。我一般在家里都是桂枝、白芍这样东西都放个塑料袋里然后每一样都有点我儿子平常如果说是感冒了或者发烧了，我就直接抓点就可以吃到。如果你上医院再去抓，那肯定耽误时间嘛。再有就是有的时候晚上天冷也不爱出去，所以说家里可以常备一点桂枝汤。好，我们今天就说这么多。喜欢的朋友别忘了关注中医老庞，我们下一节再见。